手游酷玩。师父，我想出去闯荡一个新的世界。大徒弟，你是我最看重的徒弟了。你武功高强，出去闯荡我也放心。师父，最近我喜欢上喝酒了，在临走之前，要不我俩喝一杯？酒是穿肠毒药，一定要戒掉。为师就不喝酒。好的，师父，我尽量戒掉。这就对了。不过我想问一下师父，在您成为大师之前，您是否喝过酒呢？醉过。就说一下嘛。醉过。求你了，师父，到底有没有喝过酒啊？醉过，醉过。就说一下有没有喝酒，有那么麻烦吗？都说了，喝酒醉过，醉过，说了多少遍了。这头好晕啊。戒酒记，喜欢记得订阅哦。